你认为它怎么色啊？大船啊。大船，大船是什么色？就是你可以自己当导演，然后自己演自己的剧，然后什么之类的。真假？这太酷了吧！还有什么东西？重点是里面有超多正妹的。正妹啊，还有很多帅哥哎、欸。帅哥我没兴趣啊。我以后一定是未来的男主角啊。男主角名就是我。不可能啦、我现在爱他刷不完了啦，我真的每天下课都在刷，每天中午都在刷了。好玩死。哎，王爷。哎、欸，你怎么？你还好吗？我没事，谢谢。你的。他不就是那什么全校女生公认校草，那超多人追的哎。他刚办简书哎，这么暖，说不定有机会。你要听我说话啊？我说你有机会。我时间不早，我们快走了。什么话？根本听我在说。刚才那个学妹很不错哦，还好吧，走路都会跌倒。看你眼睛就知道，你一定觉得她很可爱。屁呀、啊，走，上课，走。好啊。不会啊，只是你上次跌倒，真的很蠢哎。哦，闭嘴啊，你死丑男。哪里丑？下次再遇到你，之前小美鸡。你说什么？小八七又见面了。哦，什么小八七啊？你是死丑男。啊，你要去哪？我要回家。我要回家，那我们一起走。哦，好啊。吧。其实我想跟你说，你怎么可以那么白痴啊？走路一直跌倒，不能是小北七。哦哟，我又不是故意的，你这死丑男。啊，小北七有小北七没？哦，好啦，我先去上课哦。找我，比较早下课。怎么了吗？没有啦，因为我今天要跟你讲一个好消息。什么好消息？我妈说要让我出国去念书。恭喜你啊！我以后不在台湾，没办法陪在你身边。你要好好照顾你自己，不要走路一直跌倒了，好不好？既然你这么担心我，为什么不留在我身边照顾我？对不起。
地点吗？啊，那学长跟你那么好，你怎么没有去看他？干嘛去？干嘛啊？最近心不在焉的。请问王英在吗？你帮我把这个拿给他吗？哦，好啊。这刚才有给你的。对不起，我真的好自私，担心你，却不留下好好看着你。那就让我自私最后一次吧。记得，一定要好好照顾你自己。希望你可以找到一个可以陪在你身边，懂得你的傻，懂得你可爱的人。最后，我想跟你说，我真的好幸运，在高中的最后一段日子。遇见了你，我喜欢你。深爱输给习惯，温馨的纠缠，遇见谁也都难免好爱好散。结合多年，回忆远难还。假如过浪漫与爱不爱无关，分手就不。心越迷惘，被一间楼房不顾健康的忙，相爱的人多久没说晚安，受了伤久了学会自我微笑旁观，深爱输给习惯，温馨的